沙田馬場舉行賀歲賽馬，有80,000多人入場，投注額超過14億，比去年少了2億多。賽事開始之前，馬會先在馬匹亮相圈舉行綜合匯演和開幕儀式，還請來馬迷最歡迎的財爺財政司司長曾俊華為醒獅點睛。想好運一些，轉下風車再敲響聖鼓，他們都有個共同願望，就是馬仔生生勝勝。有來自惠東的旅客每逢農曆新年都會來感受一下氣氛，是很高興的，營師都沒過我年初三在這裡玩，大家氣氛都好一點。有第一次來沙田馬場的美國旅客說，雖然輸了錢但仍然開心。 Yeah, the atmosphere is really good, everyone's excited。猴年第一个赛马日，全日总共有11场赛事，马会向每一位入场的市民送上一支胜利笔和抽奖券，希望为马迷带来好运，旗开得胜。抽奖奖品包括金马摆设，攞头彩噶啦，中咗个金马。有马迷话，出年的新春赛马都会入场，希望可以攞个好兆头。无线电视记者陈兆恒报道。